天下有主，请大哥即日复位，凌御天下。不不不，天位已定，不可再议。多亏弟弟在危难时刻挺身而出，独掌大局，化危为安。 帮国家立下大功，皇位你应该做。我奉皇太后懿旨监国，臣子之职，分当应为。还是请大哥复位。天位已定，不能再议。 我能回到这北京城，安居在这宫中，已经心满意足了。大哥，你看我这身体，如风前烛，雨中灯，对祖宗不孝啊，实在难当重任。还请大哥。 接过金宝，凌御天下。弟弟我也不胜重负，承担不了。弟弟，你正值春秋鼎盛，身体有恙，休养几日便是。我自入长城，一路而来，物阜民丰，人人皆道天子圣明。 百姓才用皆足，此事你怎能己退隐之心？弃天下于不顾呢？既然大哥以天下相托，我不敢不竭忠尽力，以报社稷苍生。还望大哥时常提点弟弟。 以免弟弟我犯错。 三辞三让已毕，皇上亲迎太上皇入居南宫。